叫做 Photovocal 底片散步剧。那 Photovocal 底片散步剧主要是就由摄影，然后还有漫步的方式去踏查我们城市不为人知的角落。那大家现在应该都已经很习惯用摄影 ，Photovocal 其实很简单，就是 take a photo，take a walk。我们用散步，然后用摄影的方式来去踏查我们城市，来去认识我们城市。相信我们大家可能现在虽然说大家是住在台中啊，像我今天也是第一次听到这么所谓的老台中大概是什么样的样貌。可是其实我也会很好奇，其实大家真的对我们所居住的城市是真的了解吗？因为在现在大众捷运很发达的情况下，其实我们对于城市啊，其实大部分都是有一些简单的想法跟概念。例如说像在台北的话，可能就是什么站什么站。那像我们在这边的话，大概就是一些星光三月啊，我站在哪里啊，我上班地点在哪里啊。那好像只有在这样子每天固定的生活的路线，然后偶尔为之的这种往返的过程当中，其实我们对城市的认识好像就是只有在这些可能是所谓的景点或是地点来之间来移动，可我们可能已经很少就利用到走路这件事情。那刚刚老师在讲到台中的时候，其实有讲到很有趣的现象，就是说台中其实是一个经过日据时代就是做都市改正后的一个新兴城市。那所以说，其实台中的中区是棋盘格的道路系统，可是呢，我们好像大家对台中路到底有没有比较熟悉的？但其实过了外围，譬如说我现在生活在西区，就是在美术馆那一带。其实我最常走就是中民南路，大家知道中民南路有几个路名吗？有中民南路、进化北路、进化路，然后整个绕了一圈，对，绕了一圈，最后又回到中民南路。那所以说在台中的话，其实我第一个刚回来台中的时候，我就是很习惯，我一定要抄一下进度，绕路。那绕路到后来就迷路就是说，其实我并不是这么清楚这边路的系统的时候，就是会很习惯性的，就是先往小巷子钻。可是也因此，我觉得我看到一些，就是可能不是在我既定行程上所看到的一些风景。那像是刚刚老师讲到有关陆渔川，就是台中有很多五大川嘛。那其实台中的风景是很丰富，就是在移动的过程当中，其实是有水、有路，然后有树。所以说，它其实有很多地方可能是跟我在其他城市的体验是有点不太一样的。那刚刚我有说到，那像我们喜欢摄影或者是喜欢抄近路的，就是你看有小路，我就钻进去就对了。然后这就是我们 Photovocal 的开始。那在这边的话，我想跟大家就是稍微聊一下，就是稍微讲一下，就是说，像我们一般现在所看到很多，包含像放送局这边，就是我们所谓的官方景点嘛。那我们其实会好奇的想问说，像怎么样的风景，大家可能才会觉得说它其实是美的，就是怎么样的风景，可是你可能就想去看。那这就会跟我今天的主题会比较相关。我今天主题就在讲一个，就是有关废墟漫游。所以散步就是我认识城市最简单的方式。那摄影就是作为记录城市变迁的一种手段。这就是上一次我们大概在去年，已经有点久了。去年的时候，我们就是做了一个就是摄影漫步的活动，那我们就借由就是漫步台中中区，然后找寻台中中区的一些就是目前看起来像是废墟的废墟，做了一个就是这样的一个活动。那这个活动其实我请了一位我的朋友插画家，他帮我画了一张地图。那为什么我会用这样的方式跟他沟通，用这样的方式去做这样的创作？主要的原因是因为我们觉得现在台中中区可能它其实本来是台中人的枢纽，就像一个心脏一样。那可是现在因为很可惜，就是从化区的开发，然后就商业的转移，以至于它现在就是整个有点阻塞的情况。所以说我们等于是借由就是再重新探索这样的街道，重新帮它通一通血路，然后看一下以前到底在心脏
还藏着什么样的秘密？那这就是我的对台中这边的废墟开始好奇的开始，就是千悦百货，也就是现在的绿川大厦。那台中有没有几个人对这个房子是有印象？其实它大概就是你一出火车站就可以看到这栋房子。那我们那时候小时候还不是很懂事的时候，想说，我一出来就看到一个大废墟，就是这不是市中心吗？因为我们以前火车站嘛，周边很热闹，怎么会有个大废墟呢？而且在以前更小的时候，台中对我们来说，因为我本身是南投人，台中对整个中台湾的朋友来说，共同记忆就是说，它其实是一个中部很大的一个游乐园。这边曾经有全台最密集度最高的百货公司，然后也有电影院。我们小时候真的就是要搭着那种公车，这样呼这样上来，然后喝一杯奶昔就开心。不是啊，看场电影之类的这样的状况。所以说，其实整个大台中其实就是中台湾大家共同的一个记忆，就是它其实是一个很大的游乐场。但是它今天变成这样的面貌，然后就不禁让人家好奇，它到底现在里面长成什么样子。所以我们就开始有路就钻嘛，刚刚前面有讲，开始找路，看能不能上去看一下。对，然后就是顺便留个影，这是我的其中的一位成员帮我们顺便他去拍的。那这就是他现在在火顶上的模样。他以前早期在最上面这边，据说是一间那种 KTV 室，就是说 VIP 级的包厢，你要 VIP 级才能够上来这个就是 KTV 唱歌。那他早期还有宣传餐厅在这里。那现在变成是这个模样。那以前的建筑物其实就是会做很多有关装饰性的东西，像这种旋转的餐厅，它在中间里面就做了很多的装饰性的这种圆形的这种梁来去支撑。有人猜出来后面那一栋是哪一个吗？第一广场，对。所以上次其实，在很多朋友来看到有时候看到这些照片嘛，都很好奇的问在哪边，然后就会很有兴趣的想去拍。然后据说在这边拍摄有关相关的摄影作品或者是电影的人，其实还是蛮多的，就在这些场景里面。那从上面往下看，其实很讽刺，就是说就是早期，应该说台中现在最红的公园眼科。那今非昔比，两相对照之下，看起来就是更显得这个废墟的一个破败。这边就是另外一个比较靠近也是在绿川上的一条一个丰州戏院。那这丰州戏院也是我小时候就是最常来的一个记忆。那其实台中整个算下来，其实至少有7、8家以上都是集中在这个台中中区这一带，甚至还有更多的，就是我们都不是很清楚的。这以前还遗留下来的一些放映场所，可是现在都已经就是停止上映。这栋我们没有进去，那这是我们上一次去的时候，就是大家去到那边，其实周边的居民就会很好奇我们来这边做些什么，然后来看什么，然后就会开始跟我们攀谈，然后聊一些有没有的东西，开始讲一些就是过去的故事啊，或是他过去很兴盛的一种状况。所以其实即使没有人住，但他还是依然受到大家的关注。另外一个就是豪华戏院，那豪华戏院的话，大家可能现在比较不清楚的话，它还有另外一个身份，就是它现在假日的话是浴室，然后就是现在所谓的光复浴室。那以前它也是戏院，那它现在底下就在假日的时候就会开始有浴室，就是在摆摊啊、卖茶炉之类的。那比较有趣的事情是说，我们那时候来的时候，以为它只有假日在摆摊或者什么，其实它在平日的话，周边还是有一些小小的商店。那这边是我就是推荐大家一定要去的一个景点，因为这里面有收藏量非常丰富的娃娃，然后那个老板娘也长得非常像娃娃，是年纪比较大的那个娃娃。
一定要去看，我们不敢在里面拍照。对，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在成功路上的中英大楼。那中英大楼以前是一个就是非常热闹夜总会，还有就是 KTV， 很流行，算是一个流行的大楼，而且它下面还有就是一些市场跟商店，所以它很特别，是说它除了在外面有一些很装饰性的立面之外，它里面还有一个旋转的车道上去。当然，现在这样子可能比较没有人敢走上去啦。但其实更惊讶的可能还在后面，尤其上去以后，因为就是你知道酒没有人用，然后开始就是人的习性就跑出来，就是很喜欢去开始霸占一些所谓的公共空间，所以这个不是我们金源家出版拍的，这是他摆在手上。对。然后最有趣的事情是，其实里面还是有住人。那他因为他早期他离那个珠宝街，就以前台中市商业区非常发达。所以说，其实就会有一些像青草街啊、水果街、珠宝街这些相关的东西，就是行业会形成就一个商业聚落。而这位先生他就是以前做珠宝的精工类的加工，然后他看我们上来非常的就是好奇我们在干嘛。那我为了跟他高官一下，我就拍一张照片送他，他就非常开心的再拿他的衣服出来跟我们见面这样。他因为我会讲话，虽然我听不太懂。对，就是我其实给大家看这些照片，就是说，虽然废墟它好像是废墟，但其实废墟它其实不等于是无用的空间，其实它很多时候是被各种方式再继续使用着。所以说，其实只要你细细的去探索，就会发现到它有一些